今天晚上将近在10:15的时候，就在我们西湖镇的圆路路107号一间龙炸鸡店，因为老板刚好在更换瓦斯桶的时候不慎引起瓦斯桶的外泄，导致现场引起火灾，波及到101、103、105、107、109五间民宅，幸好所幸没有人伤亡。炸鸡店的老板娘刚好在楼上看到现场发生火灾状况，立刻抱着小孩冲到楼下跟老板冲出店外，幸好隔壁的店家看到现场发生火灾，立即通报消防局来赶往现场，立即协助处理，然后伤者也在第一时间送往我们一个彰化县埔心乡的布利医院，现在在急诊室，状况也已经稳定，现在家属也来到现场。